哎，你好，今天来介绍 Canon 的机皇 A1，而 A1 呢，就是它可以光圈优先、快门优先的一个调制，非常的一个经典的一个相机啊。当然，就是它有这么多的功能相对的有一些问题，就是说这是要小心使用尽量能够保持干燥因为它的复杂性还比较多，比如说它的基板的一个构造在这个整修的时候，因为它功能太多了，所以呢它的基板就比较复杂那另外呢，再介绍这个 Canon 的这个超级镀膜这是广角的街拍镜28f3.5的镜头那首先我们来装这个电池。那电池基本上我的建议呢，就是平常比如说3-4天不用的话尽量的能够把这个电池给取下来，因为这个很多相机是因为电池漏液而产生那这个呢有一个卡扣，这个卡扣要小心一点就是你用这个笔尖或者那因为我是很习惯了，我就是用这个指甲把它这个扣起来。这个很多的这个机器都是被不小心给扣断的那这个要小心。那正极在上面，红色的那它是用这个4LR44 6伏特的一个电池刚刚我量测，这是全新的好，我们把它装进来基本上就是使用上就是很简单因为这台可以全自动全自动的一个相机那这个它有一个卡扣这个这边把它扣上去用1块钱把它转好这个小心这个手把很高贵喊价到1500一个有时候因为它这个东西是很容易不见的好，那我们现在来观看就是把这个盖子这个点对点就可以起来了前机呢都很漂亮都很漂亮好，那使用上面呢，这个有一个 L 是 lock A 呢是可动的，就是可动的都是很棒的那这个这是2秒钟1/10秒那这个呢是在调整这个光圈先决跟这个就是快门先决它可以调整这样子一般啦我都建议就是用速度来调整这是比较习惯的这比较习惯的比较习惯好，这个呢是调整它的 EV 值这个按下去调整 EV 值。那一般呢就是拉起来调整这个它的这个是 EV 值，按下去不要硬按下去调这个 EV 值那这个那这个是调 ISO 调 ISO 值，ISO 值呢它是在这边在这边有一个亮的这一块按下去调整我现在帮你调到 ISO 200那即便你忘记了也都 OK 了，因为底片相机它的宽容度蛮大的，所以呢这个都不是问题。所以这个是调 EV 值就是曝光补偿曝光补偿。我们现在调在1的部分就1的部分曝光补偿那这个呢其实也不太用了，这个就是所谓的这个缩光圈我们用不太到那这个就是一个我们再来看一下，假如用自拍的话就是这比如说是2秒钟
哦，它就有做动了哦。那装镜头，啊，装镜头基本上是把它拉起来，哦，这个尖的地方，啊，这个把它拉到底，我们把它扣进红点对红点，红点对红点，啊，就可以这样子来做动。那你假如喜欢自动啊，这个调到这个圆圈，这就是自动的，啊，自动光圈啊，所以它配合它的速度，它自动光圈啊，所以它就完成了一个很好的一个相机。那我们呢顺便来带进去，就是它的一个室内啊，干干净净的，漂亮，很漂亮啊。那我们今天呢，顺便来教你如何装底片，底片。这个有扣的这边放这边，然后我们把它拉上来，放进去。好，小心这个布帘啊，因为我这个比较就是测试片啊，它比较紧啊。好，这样子就可以了。好，我这样转到 Lock， 那转到 A，OK， 就搞定了哦。那退片的话，就是按这个，按下去，转到很松，拉起来，就可以退片了。好，出货前这个整机都是可以使用的哦。我们来看它的这个表测光表正常都可以运作。好，以上介绍完毕。